好、哦，来，咱今麦阁继续甲咱讲这个修行住，修行住这个有关众生界安尼。我阁甲诸位讲者，这个众生吼、哦，这个众生对众人众生的环境，那么这环境有分者，啊、哦，分者去讲咱人道的这个生活环境，有分大分者。哦，这个佛法中甲分做十界安尼，那么这个十界吼、哦，就是地狱、来月鬼、畜生，安尼叫做三恶道界。什么人间、天上、地人间，啊，甲欲界、色界、无色界安尼，安怎吼？对啦，这个叫做界哈，他们有一个南藏经问啦吼，这个叫做界，但是这个就叫做六凡。那么无色界不是最高啦，无色界就是六凡内底最高，但是迄个有哪有生死轮回？安了解？啊，佫倒一个阿修罗界，个人无同心，佮变无同界出来。即马可记哩，一个叫做四圣，四圣一个叫做二圣的阿罗汉道，迄个无同界。啊，佮咱辟支佛也无同界，辟支佛比阿罗汉道较高。那么一个叫做菩萨。安尼叫做高界，六番，六番啦吼，六番就六道，三善道甲三恶道，啊，即马佫建立一个四圣，安尼叫做十界，但最高就佛界安尼，即、這个十界最高的佛界，毋是无色界，安了解？但是无色界以下，啊，诸佛以外，其他叫做高界嘛吼，就是菩萨、辟支佛，啊，甲即阿罗汉。啊，甲三善道、三恶道安尼叫做高界，但佛唯一是佛，其他高界拢总叫做众生界安尼。但是六凡内底佫分做九地，啊，知影哦？六凡内底佫分做九地哦。啊，这个九地内底欲界一地，色界四地，无色界四地，安尼叫做九地。但是这个名称我无爱佫念出来，吼、哦。到九界众生，对讲九界众生吼。各众生都无同的业，譬如讲十恶业，上品的就地狱，啊中品的就是这个鬼道，下品的就是畜生道安尼。但是虽然讲鬼道内底阎罗王的鬼道，伊佫含其他鬼道佫无同。啊，了解哦，阎罗王是在生有那是正义的人，阎罗王哦，唔过伊发杀就杀的迄款大王。就包公迄个做阎罗王，包公知影无？包公一定做阎罗王。啊，但包公伊若是话唔对，去办案是真健康；话唔对，就高刀炸啦，好刀炸啦，对不对？当庭现枪毙啊！那像这么大量，反正甲你判死刑，就甲你枪毙安尼。安怎哦？这大量是啊，咱这一个啊，佫有一个时间性，互你佫上诉，大量袂当。大量反正判死刑，就是甲你枪毙。哦，大量是安尼。那么这里啊，迄、那个阎罗王吼，每次阎罗伊做阎罗天主吼，伊上午要上班，一定爱去互鬼啊甲灌东西，灌东西，这个肠仔拢油了了、烂了了，伊较去恢复开始去上班。哦，伊有办公室啦，上班了后，伊下班才回去，伊的阎罗府像台湾省这大，啊内底有一挂女鬼，但是迄女鬼是真水的女鬼。这个财路安尼，伊较阁等于有享受，这是阎罗王的精神。啊，阁下边较阁五种的官员，哦，分做这个五常还有相关的这官员。那么这个无同，啊，阁牛头马面的知，听话。那么这个就讲，个人有个人的原因，所以叫做各国做不同的业。但人间内底呢，是应该讲是讲善业，唔过有诶是伫地狱起来。有的是轨道起来，所以有地狱起来的人，基本上会做到是个轨道。那么轨道起来就轨心，畜生道起来就无慈心安尼。好、哦，啊、那么伫畜生道起来无慈心，到底伊伫是甚物款的畜生起来，伊阁无讲。胎生起来一种，畜生起来一种，啊，但是胎生伊阁千万种。好、哦，啊，畜生的水族起来伊阁无讲，所以伫迄个畜生带起来，而且人间世界吼。叫做啥？十地，
所以个性拢一个一款，迄个就无同个，这个业无同个属性提升个。啊，有诶呢，人间的这人都是天生来，都比较靠人主，听吼？有诶是天生做人，天生过来，这个是论上较健康。安尼了解吼？啊，有诶是菩萨来，就无同。所以针对这人都一个是真复杂的代志，所以这个叫做啥？九界的众生，头前迄种九界众生做无同个业。但是这六道的众生嘛做无同的业务，所以生在无同的环境，啊，甲受无同的苦乐安尼。哦，这个分界就是安尼分下。我的生活和你的生活无同，这叫做界，听吼？这个无同啊！我的出家生活，恁今日阿个无法度，啊，就是我和你有分界，这是必然的嘛。我是佛系生活。恁伫恁的俗家生活，这叫做分界，啊，绝对无同。南疆有南疆的一种心理、生理，这愈上无的，这就是分界哈。所以人间做恶业，必受恶报的环境苦报啦。啊，所以我谈到有家属讲过啊，你若干来啉酒，就十种恶报啊；你若杀业有十种恶报，你邪淫有十种恶报。听吼，这拢有哦，这经典内这拢记载得真详细，所以这个就是分界啊。所以人间若是做善业，必定受善报循环的这六报安尼。这人会富做富翁，毋是无张持的；啊，有诶富翁佫食袂着，这毋是无张持的。啊，富翁食袂着，你知无？有富翁是享受着，有富翁食袂着，但还未敢谂你好欢喜，到尾拢互官员收了了。有啊，不过地上的思想都是这款代志，迄就是伊的前因无同，有诶食会着，有诶食袂着。平平有家财万贯，但是有诶是会当养开，搁帮你有家子孙。有诶当时得着家财万贯，但是伊毋敢开，啊开一点嘛，加一撮就漏晒，吼、哦。啊，若加用一点嘛，就艰苦，啊到尾靠拢互官府冲光去，迄就是伊无同解安尼。开会到甲开袂到就无同解哈，你讲真正、哦，啊了解无？有天日就种福报，天日种福报无同，迄就是伊天生福气无同，这又老了哈，又老。好、哦，首先来你讲人间做善业，必受善报，环境乐报，但是菩萨是分正，啊，比如讲无同。第性地界安尼，比如讲初地、二地、三地、四地、五地、六地、七地、八地、九地、十地，即是正觉地，即是妙觉地。哦，即个无共，无共界。但是众生的特体无共，就讲咱的个体无共。哦，不过印度的众生有不同的男女相，啊是分别男女相，唔过男女相佫千万相，听无？男女相嘛千万相咧。男相一个一相咧，啊一个一相之内，底物件变出来嘛，内底迄个心地变出来，啊了解这点无？所以有个人查甫人，不过无丈夫的规则，我讲条，有是女人，伊个无迄个柔嫩的自卑心。所以有个人做查甫人，伊个是娘娘腔，啊做查甫人是个安好，雄伟伟气昂昂。特别在派性情，对不？在菜庄后去化菜，在杂货，在杂货人拢都大拿后空的，打三轮车就打，塞拖拉机就塞，无要紧。你变变到也毛无法，毛无要紧的。你看看这女人伊是安尼，啊，女人一个安尼，因翁生两脚的，嘛有啊。所以这个就是啥呢？无同的体型啦，别体啦，啊，无同的男女相啦。为情拍几下裤，还没变无要紧嘛哈，对不？啊，有诶，查甫人伫厝里在顾囡仔，啊，查甫人出去食头路嘛有啊，会倒病诶嘛有，这个无法度即业报啦哈，即个笑死啦，即真正业报。啊，有是同性恋，查甫爱查甫，查某爱查某安尼，对吼，但嘛是内心的问题哦，啊变哪变，会变一礼拜就变啦，绝对会变。最近一个查甫去甲改做查某诶嘛，去泰国改诶嘛吼，伊伫泰国去查某诶身份证转来。这某个奇怪，但是没有办法啦，没有办法，听吼、哦，吼、哦，迄个无同的男女相哦，啊，搁在众生有无同的寿命，有诶长，有诶短，吼、哦，听有无？
有富贵贫贱的无同。你到想要工厂呢，伊无做了，伊无做了，暑假工资活袂落啊。这嘛无在遐物业顶呢，我讲着听有啊，还工厂遐，这不得已啦，业无现前，伊无安尼吼，一世人袂使，无甲死，带病死安尼。这绝对做起有规则之地啦，规则恁听有无？要乱来就爱互人乱来嘛，我讲你着听有。一生要乱来，伊摆只就爱互人甲乱来，这着无共无共个结果。吼、哦，这是个看呢。甚至生活伫无共个环境，譬如讲今仔日水族有水族个环境，吼、哦、啊冰库冰库个环境，空中飞鸟空中飞鸟环境，了解吼、哦？啊，咱人道有无共个最富贵贫贱个环境嘛？吼、哦，这个着无共个生活。这个拢总是无同的业力，合合而生安尼。爱做这点嘛，唔是讲无定无定，伊要爱做些，爱了解吼。一日不得已，伊个内色、地底色安内也叫进入浮现。伊所以一定爱受前世因甲今生的苦报安尼。所以这个无同，吼、哦，这个叫做众生界。但是今仔日咱有观众生界的果，他当众生业无因哦。所以一个一个绝对有无同，所以佛法今仔日菩萨的这个叫修行主，一定爱会用观众先解安尼。啊，众生解则复杂嘞，干那六道啊六道，每一道佫无量无量的苦，无同的苦，哦。所以今仔日哦，会记真啊，修行主一定爱会用观众先解安尼。啊，佫会用观法界哦，后来法界是虾米安尼？即嘛，还佫会用观法界。啊，我即个法界是有两种的法义啦吼，就是书法理。那么即个书法就是一切诸法啦，一切书就是一切诸法，一切书哈。比如讲起来就国际的代志，吼、哦，啊，咱中国的代志，中国分做两派，啊，即嘛来。咱这边的总统的代志，这边的总统的代志，这边叫做总理吧，哈，这边那个叫做总理哈。意思我无讲偷人就对了。啊，大陆的人民选了安尼，啊，这边安尼，这个叫做书哈。那么这个法就是讲一切万法，啊，书就是法，那么就是一切诸法，那么这个界就是分界，就是无共代志。讲一开始，俗家内底吼，干那兄弟啊，就各人的代志都含无共啊。姊妹有姊妹这个伊的家庭组织的，诶，这个事务，大姊的家庭组织含小妹家庭组织无共，这个叫做分界安尼。大兄、二兄、三兄，伊各人的生活环境、各人的生活事业、各人所得的学问，这个叫做分界，绝对袂共。哦，这是家庭就安尼嘛，哦，就是一切法有无同的别体啊，别性，一切事一切相的体性啊，甲一直不同的分界安尼，哦，安尼叫做法界啦，因为法甲事法是一切诸法，事有事有理，事就是法加一切诸法，所以这个就是讲头前给讲这十法界是无同的因。啊，无同的果，吼、哦，如是因即如是果，安尼因果无脱节啊，爱注意一点，绝对袂脱节。安、啊、了解吼、哦，个人的命运拢因果，地狱道轮回众生拢总是因占果安尼，这绝对袂去唔对去哈，绝对袂去唔对。有时咱要得，啊得别人得，你唔能讲你怨叹讲别人甲你抢不转，这绝对有哪有原因。别人应该得，但是伊无得，所变予咱得，安尼嘛是有关因，是别人甲咱助缘予咱得安尼。安怎，这个是分界哈、啊，所以这个因，你做什么因呐、啊，啊就结什么果，这个叫做如是因结如是果，因果无脱节，这个叫做十种的法界。哦，那么菩萨用六根业经上讲安尼，讲有一切法界有三界报。哦、一切有为法，若凡若性，若变动，若因若果，
不出法界，为佛一人在法界外，安怎安尼？安听吼，所以其他诸法界拢当众生啊。讲再来讲，一切法界有三种的界啦，一切有为法，吼、哦，因为一切有为法内底就是三界部内底，一切可能有三界部，吼、哦，一切有为法，比讲圣人还是凡夫，吼、哦，业五根十德。伊若什么因，就什么果，这个拢无出法界啊！你做什么业，受什么报，吼、哦？但是唯有不尊者的人伫法界外，所以顶格菩萨爱搁在努力嘞，所以顶格菩萨爱搁在伫法界内底嘞。你的菩萨最后新的菩萨爱努力较结束，吼、哦，安尼较叫做出法界哦。将来伊要用伫这个叫。量化三昧内底要度九十六劫，度九十四劫，度九十二劫，即伊要做较真，他叫做出发界。咱的原先若无结束，未当出发界。安听吼，拢总是伫法界内底，如是因、菩萨因，未来要结果。二地树诶，二生诶树体叫做因，第二两是八正道，大家你较特别，个别特别。十二缘起法破无明，就是缘起安尼，吼、哦，破几分，这个是一定有这个缘靠这个果安尼，这个叫做唯有一不准一点是被覆盖过安尼尔。那么那是以理来甲讲啦吼，一个覆盖的真如之理性啊。那么这个真如之理性，得名真如法性，又名真相甲真谛安尼。这个无共经典讲的无共名相。出实性是指诸法同一体性安尼，吼、哦，诸法是无共特性嘛，但是伊有一个共同性，迄、那个叫做法性安尼，吼、哦，你甲我有个别心，万物有个别心，但是万物有一个共同的法性安尼，凡夫甲圣人有个别心，因为圣人有三十二相、八十种好，凡夫是业报体、业报相。那么不过凡夫甲圣人有共同一个法性，迄、那个叫做法性安尼，吼、哦，迄、那个叫做诸法同一体性的迄个性，安怎吼？《华严经》内底《阎摩天将品》内底讲安尼，心佛众生，心佛即众生，是三无差别。不过是讲，是心，咱的心就是佛，会记住咯。心灵作佛，心灵作众生哈，要注意哦。所以心为万物的主体。心创造万堆，爱注意哈。所以心每当跟咱创造分，所以这个心就是分。如果你佛加众生，哈、哦，一个无差别，爱注意这点嘛。佛加众生，但是差别是差别，蒙蔽甲开悟安尼尔，差别是、這個。凡夫蒙蔽，受无量这个业受蒙蔽，但是不得已经出离。所以凡夫亲像。太阳要混杂的，但是不得伊的太阳已经分开去了，都差别安尼，吼、哦，所以应该是无什么差别。所以这个无处无差别，所指的是唯一的事项，唯一的事项无差别，但是缘起的本体有差别。好、哦，因为众生业报的是由业力所生，就是迄个阿赖耶识中的这个相分，竟然就发变作这个。但是佛陀无阿赖耶识，所以佛陀唯有空性的这个发心安尼，安尼就有差别哦。对这个无差别的即唯一的实相。那么有差别的不无众生因果相位。那么讲，一个佛陀要成为佛，一定要做菩萨因，甲大家较成就佛。那么凡夫内底若毋是实现业，就是恶业，这个就是有漏。大乘菩萨都是无漏，安尼做差别安尼。哦、所以现在在讲，不如众生这因果有相位，所以两者无同的法界，就是这个心。所以讲是心是佛，是佛是心。不过呢，会记见哈，三点如心相，凡教如果是地魔中处的，都会了由他安尼。所以你这个心无奈，何你做魔鬼，做你本身魔鬼。你若像迄三个，亲像林进兴诶、陈进兴之类的，就变成野心做出来啊。对不对？啊，现在买到地到就无量啊，无量劫啊，这无简单处理啊。
哦，啊，今仔日冇人有心来做圣贤啦，今咱就是怎么开始在进度这问题啊？有心来做咱圣贤，所以一定爱四方世愿立这个圣业了后，你开始努力未？这个嘛是有心来，安怎样吼？所以心，吼会当做无同的法界是心，会当变无同的法界有那是心，听到无？万法唯心，吼、哦。一个结咯，就是心做一些法界安、哦。所以这个大家讲，这个心跟佛家众生是不二哈，令变所变同一个法界建筑。这个令变就是啥呢？令变就是迄个如来藏，这个法界哦，这个叫做建筑。但是所变出来物件嘛建筑啊，因为所变出来物件就是由心变出来，变出来这个相，如果这个相是空相。所以这个相有哪真如，听吼，是这个假现现的物件，所以伊本体空有哪真如。事实讲，有的唯一真如呢，是这些灵变跟所变是无同，看起来无啥同，其实是同一体安尼，哈、哦。所以以理来甲讲啦吼，一切无差别，同一个法性，安尼，这个就是法界。用书来甲讲，一切法界就是有。有无同，而且界无同界，啊无同，迄、那个叫做分界分界嘛。但是那是以理来甲讲，对咱迄个同一体性的心，迄、那个有哪叫做法界？所以法界法义有两种法，两种讲法安尼。啊、哦，到第三就是讲世界，什么叫做世界？那么这个世界另外一个名称叫做世间，有哪叫做世俗？哦、那么这个世就是世间的一切相，但是有迁移啦。这个迁移是个指啥？指流动变化，就是形诸坏空，生成异灭，这个叫做迁移啊、哦。所以有过去，有现在，有未来，这个时间。哦，唔过呢，但他们去讲迄个法界超过三界哦。唔过这个所在是讲世界，那么这个界。就是有分一个东西南北，有各种的分界。那么这个楞严经段时他讲安尼，讲世为千流，界为方位，界为方位，就讲咱就唔得徛伫台中嘛吼。台中唔过台中市的，即卖这边是算这边算西边嘛吼。台中那边应该叫做台中关，安尼台中关甲台中市有一个界线，那边又果是台中关，啊台中关都过在南投，安尼就有一个分界，这个叫做啥？有东西南北的界线，界为方位，哦，比如讲世为千流，界为方位，逆金东低，东西南北，东南西北，上下为界，这个叫做十方，啊。东西南北，东南应该是个东南东北啦吼，啊西南西北安尼较对啦，吼、哦，啊较有上下安尼叫做十方啦哈。那么这个叫做界，但是有过去未来，这个叫做世安尼，过去世现在世未来世，安尼这个叫做世。啊，比如一个人已经死去，讲对世去啊，冇人安尼讲啊，死去往生讲对世去啊，吼、哦。那么世俗。就是世俗俗法，三界中的这个代志啦哈，无色界有无色界的代志，色界有色界的这个事，欲界有欲界的肉身的代志，人间分界有各人各土的问题，哦，那么世间就是有幽静的世间，这应该个代志有可能较好看，哦，世间有幽静世间。就是等于众生，因为众生现在叫做幽静，众生有情绪、有情感，所以它叫做幽静。但是有无情的世间安尼，各家家己有可能讲，有幽静的世间，世间幽静，世间个无情的世间，哦，啊，在这个国土，国土就是无情安尼，因为国土无情性，大地所生在这物件无情性，所以这叫做无情世间、无情国土。但是世间的代志，事上有情无情，刹那生灭，哦，
接受归还无常多变是因缘所生，但是缘生本空，这点要注意这点。好、哦，缘生的物件本来是空寂，是假现现，真实无安。好，那么下面地界、水界、火界、甲风界吼，这个在佛法内底叫做四大界，因为地界是属于根性的，那么这个水界是属于湿性。那么这火界就属于软性，风界就动性安尼，吼、哦。那么地水火风不动性，所以叫做四界。唔敢去讲地界、水界、火界、风界无共性质，吼、哦。那么七的基本观数，就是世间这物质的基本观数。古下论较讲安尼讲，地水火风灵气诸相，比如讲咱人这个身躯吼。拢未使欠这四样，其中一人。但是这四样欠一人，我来讲你徛袂掉，啊、哦，变软麻子啦，阿嘛念袂倒啦，听无？所以人未使无温度，人未使无水分，人这个中这个骨吼、哦，这个叫做两骨，未使软哥哥只，听无？所以讲欠钙质就未使，就是讲这个两骨来欠钙质哦。这个人就改成了解所有的条骨嘛，好、哦，这应该以后是安尼甲咱讲嘛。啊，人若无这软性，软性内底你无温度，但温度过高也袂使的。好、哦，啊，若是汗水伤多嘛，是差不多有病啦吼。汗、哦、水有无？伤过胖那有病，因为人诶，身管甲体重一定爱固定。好、哦，啊，你若想过头重也无对。重较多一点也是无啥要紧，伤过侪吼，吼、哦，迄胖嘟嘟诶，实在是有够痛苦诶。啊，伤过瘦嘛，身体无健康啊。安怎样吼？最近内底讲灵气自上，所以吉所做诶色啊，四代那是健全，所做诶色就真好看。啊，若四代无健全吼，啊，那么这个色块，这个形象就无好看。啊，那么这个所以较叫做界啊，咱人诶四界内底一定要有一个金星。均衡啦、啊、哈，那么这个四界它了，有那几粒子在地的一切法咯，所以这个有常的物件一定离不开四界的水火风土安尼，袂使安尼讲啦，袂使减少一项。所以这个四界另外一个名称叫做四界，地大是圣根，哦，会当支持万物。那么水大是圣湿水分，收敛万物。那么火大是圣暖。乱就有温度，会当调适万物。不再来风大成动，会当成动万物。譬如讲吼，那无空气真正袂使的，无空气这食物吼，譬如讲这两丛树啊，安尼栽了上吧，安尼来甲讲吼，这个空气袂当对这中间来漂流过，给我想吧。那么这个无这个空甲带动流动哦，那么这个血都血，这个所在准超会打去。好，因为伊吸掉了吼。有这个个暖气相当，啊，暖气相当，怎么这个风地流通，所以家己自然打雨。譬如讲，迄个树啊，有种叫做黄金白吼，迄内底火叫安尼开得足暗，啊，足热，啊，足热，做外口水水，外口水水是因为有风在流动，内底风流动袂着，内底拢超会打雨。哦，这个风，就是一定要有风在行动，啊、哦，较会当成长版本。安尼了解吼，所以他讲四大灵者一切色法，但是一切色相在四大合合所做哦。任何一人物件一定爱有四大合合，四大那是无合合，我跟你讲就是人心嘛，就爱嘛是四大共生体啦。一项绝对袂使减少，吼、哦，袂使过关，袂使减少安尼，安怎吼？所以四大上生即存，上极即亡哦，爱注意这点嘛。那么这个在夜间内底讲五行一定会相生，安尼人太健康，五行若相克，人就死。但是相克内底，比如讲一个人破病，伊若是并发症，这个叫做相克。比如讲有个人肝病，不过不是死的肝病，因为肝无健全，引起别种的这个骨脏吼，别种的腹脏无拄好，安尼死的别种人，这个就由这个物件克这个物件。啊，那是讲上升哦，比如讲你过去都有这个仁慈的心，哦，啊，你有进步，一个人较无够，
但是因为你的肝真用，有人做的心肝真用，但是可以帮助别人，让他那个病会好起来，这个叫做有初衷而相信他衷，听好，这个人胃中，这个胃若是好，你肺就用，比如说你并不失神，但你吃东西很好消化，你腹中内底有毛病，不过你药物吃就拢会吸收，所以就会当治疗腹中安尼。听吼，啊你若是讲当，因为你的胃无健全，啊你腹中去破病，腹中去破病，即摆你药啊吃就未消化，注意，那么腹中就治未好势啊，腹中就绝对治未好势，所以即个就上升甲上吊这个问题。安怎样？所以四代若是上升。那么外内四代若相克，那么疾病疾亡安尼，吼、哦，因为足侪，这个医学是安尼讲啦吼，讲譬如这个人发生这个病，但到尾不是这个病死嘛，是伫别种问题死的，并发症死的，伊本来的病无解，如何死哦？是死伫别种病因安尼，这个相克哈，哦啊，这个就看因为咱人的。五节内底就是有某一个不健全影响出来，爱注意这点哈。那么第八叫做欲界、色界、第九色界、第十到无色界，哈、哦，这么了解，这个叫做三界了哈、哦。三界这个欲界有六天，就是四天王天、陀利天、夜魔天，哈、哦，啊，这个叫六变化天跟昙花自在天。那么色界有四禅十八天，无色界有四空天，安尼叫做二十八天，所以这个三界是凡夫生死往来渐聚的世界，安了解？那么这三界是差不多三善道，哈、哦，因为这个善道内底有修罗、人道、甲这个天上，但修罗较上那是恶道，安了解？因为修罗的众生拢冤家，冤家相拍，还是亲恨心？不过伊个差别就是差别安怎呢？地狱道那亲恨心，但是地狱道的这个无地狱道众生是无去修行，伊亲恨心无去修行，所以到尾落地狱道，啊个是恶业。但是修了道的众生，就是因为伊有去修行，有去修行，但是伊本身亲恨心真重安，到尾伊较落在这个叫阿修罗道。好、哦，比如讲，我简单讲一下吼，有个人来到讲堂是安尼真单纯咯、哦，但等去处理呢，就无顺啦。这个无顺是甚物无顺？就是迄、那个，伫这个家族亲的内底人吼，差不多拢会相答安尼。比如讲，新妇对大家无顺啦吼，还是讲大家来做修行，啊等去处理顺对厝内人无顺。哦，这个就是差不多将来会落在这个做阿修罗道人。爱注意这点哈，我讲无顺到安怎呢？无顺到翁跳楼自杀安尼。譬如讲，新妇的翁就是等于大家的囝，啊，大家新妇结党，啊，这样因翁来斗啊，斗讲输啊。阮厝里迄两个吼，拢未顺，啊，就小教育一下。啊，我伊就讲两个拢未顺，啥物人未顺？大家新妇未顺啊，对不对？拢总是无去教育咧，啊！不过因来拢总真好呢，拢食相啊！伊讲讲食相，讲来到遮伊无好就袂使啊，下人爱笑啊！啊，等于种啊，当然，阮太太对阮老母都无好呢，啊，阮老母哦，足够蹊跷呢，哦，安尼嫌官嫌贱，一点仔代志都安尼搞安尼贱骨头呢，哦，刀到目屎安尼流，安尼恁若好，那安尼真正足难足艰苦，迄个家庭足乱呢。啊、那么这种的情形哦，大家先播，将来拢总修了，阿修罗哈，听无？这就是迄个亲恨心无结毒啦，迄、那个就修了的，安怎样吼？那么这个、咱过来甲看，这个欲界有阴欲，啊，甲食欲啦，诶，众生居住的世界，咱人间的阴欲。那是有个修行欲如报，还是前劫有个修欲如报？较初的是四天王天，啊，搁再较幼是陀利天，搁较幼是这个夜魔天，搁较幼是倒数外院，
都较有了变化点，都较有一丝丝啦。迄、那个目睭看咧，啊，就欲心就消袂去。迄、那个就是伫迄、那个昙花自在天。啊，在昙花自在天，即、這个欲改一个分两天，一个叫做福报天，一个就是摩天安尼。就讲到摩天，哦，但是即个摩天就是由魔王统治的。那么即个摩天是安怎起的？真来这灵验经是讲，如果你禅定修真观，但是你无转用，啊，佫无转杀，杀无转用无转杀了，就是你较悬，修禅定较悬，有哪去你摩天来？吼、哦，啊，那上品做魔王，中品做魔镜，下品做魔女，安尼，知道无？所以改，比你个禅定，禅定的基本一定爱改安。了解吼、哦，所以唔是讲人来招禅宗，我特别来招你坐到我馆，到人我坐几只人拢无要紧嘞。我跟你讲，啊你有断杀了无？啊你有断了？讲无啊，人阿妹讲着爱断了啊，讲你白死啊你，白死你做梦会惊，吼、哦？啊，主要白死一定做梦惊，因灵感经佛在跟咱讲嘅，唔是我家己生啊，听好无？一定要佛在讲呀，你这个禅宗较悬，但是你杀道又无断吼。你做对做么？注意哦，啊，最近内底较讲安尼，有音乐，有实力啦。因为世界这个药界有哪有吃哈？世界药界你要吃吼，比如讲你爱，迄内底遐有酒啦哈，酒你若要想，啊，就有酒来。不哩个伫这个药界内底看你的德行的关节，酒有时真好啉，有时无太好啉安尼。但是迄、那个你要想着崩而崩哦，但是这个崩分线。好、哦，有诶真结晶诶线，啊真香，就是用了你诶上线。啊，有诶是安尼涂肤啊涂肤味安尼，安尼色底无介好啦，有诶红个红个，有诶赤赤，啊有是那像灰灰色诶安尼。好、哦，安尼就无介，啊有诶是天然食诶饱，有诶天然食未饱，你了解无？想要食就有哦，但是出来物件食未饱，啊嘛未介好食。我到伊福报都安尼尔，但是讲我头先讲过，讲你着在先先进有特种。啊，不过你都无钱报喜，啊，无钱报喜，你不得已看别人去报喜，你就去当两只甘蔗甲报喜。你去到天上，你甘蔗食袂了，安尼讲意思嘛？哦，这个是有道啦哈，我计讲这是有道。啊，你若不输就无干了，不输就另外一个报出来啊。哦，所以有时这个众生执着的世界，上有六天，中有四大菩洲，下至无间地狱，这种都是欲界。哦，所以这个欲界，这个叫一地，哦，一地。那么色界就是伫欲界以上，因为伊离淫欲、离贪心、两欲啊，会众生所起。哦，但是这个色界有经典、有物质，色界的众生经典非常特殊、精美、精致美妙。你敢知色界的经典哦，拢按调灵调风哦，爱灵甲风拢歪哦。拢凋零凋，那像咱遮迄个庙寺有无？拢爱去搭迄个莲红棒吼，啊，迄、那个世界的，迄、那个世界的宫殿，有那十足的庄严，但迄个莲甲红拢歪，吼、哦。所以现在讲到宫殿非常特殊，精致美妙。但是第三是无色界，就是伫色界以上，伊无物质，无宫殿。如果这个色，这个无色界的众生无辛苦，唯有。自有清妙的禅定、哦、所以三界无论是国土环境或者是有情的众生拢总是业性。那么这个业性不差别是啥呢？这个三界内底是分善恶，善恶界就是欲界内底分善恶界，因为这个欲界内底分善恶界，所以这个有欲啊，甲有色欲甲食欲，所以这个欲界内底就等于有生死了，对，有轮回有生死。因为安怎讲呢？譬如讲人若是有一处的阴欲，会叫做有一处的生死安。所以这个欲界内底就是有生死，就是因为有阴欲，所以有生死。这句要注意哈，有阴欲就有生死。好、哦，啊，那是这个是恶道发动的，就是是恶道嘛。好、哦，就是这个三恶道，这个有那是欲界。那么善道那欲界安呢？善道就到六天这个当中叫做善道，欲界的善道。啊、哦。那么这个要修到色界到无色界，就讲你本身有固执是善业，有固执是善业呢，
你再来加修定业安尼，安尼你将来伫这个有漏内底呢，就是色界甲无色界，愈深定达到唯心色定，这里是达到无色界。哦，那么这个他前辈这个道分做四禅十八天了嘛？那么这个一个无共水准，所以这两界拢讲是修定业去成就，所以这个佛经内底有一句叫做四禅八定，就是叫讲这个，很了解哈。所以这个拢是由业识，也是讲业力所现啦、啊。业力所现呢，这个咱人的地底是叫做意识果嘛。你伫人间做什么业，它比较另外变现伫别种的各位各地人，吼、哦，这叫做意识果。伫遮做什么业，啊，它变伫底啊。所以众生做无同的业，所以生伫无同的这个世界内底人，所以受无同的业报，就是受欲界、色界、无色界无同的业报安尼。啊、哦！但是以上所讲的这个十界哦，要注意哈，无论是有情的众生界，众生界就讲菩萨以下，或者讲无情的气世界，就山河大地啊，甲六道道境啊。啊，那么这个拢讲是幻生幻现的哦，幻生幻现就讲咱就假的对，对假啊。就是众业所现，所以这个内底咱不是有跟咱讲过吼？这物件是对对来，对咱众生的内业受内底，在有漏的相分啦吼。是嘞，这物件如来藏往地在业性，在有漏经世现了有漏经世在。啊、哦，那么这经济是假啦，会记着。但是所生出来这个九界，这两种叫做相分，而且分幻生幻现的，幻生幻现哦。所以这个外缘在九界哈、哦，这两种是幻生。按照讲幻生，你若要讲有是因缘说有。这个公布是因人说空，所以这物件拢假。但假是空性，不是真正的假哦。我这样讲，在凡夫内底应该有那有六道轮回生死有那有哦。恁人讲完全拢无啊，那无为什么咱有艰苦？为什么咱有因果？所以因人说了，这个讲有真正有。但是如果用空来个讲，用大乘的这个个。发性来讲，因为迄个叫做完成之性，完成之性是无真实性，所以迄个真实性另外一边就讲众生皆有如来藏，即个，因为即个如来藏它成就一切法，圆满成就一切法，圆满成就一切就是有一个实性、实在性的空性功能，事实来讲无严着。哦，相无性，性无性，但是完性实性无性，这实性无性，不过有实在性，这个、一定要知影这个。中间你要讲无嘛，是幻性嘛，不过咱有随缘连结，生老病死啊，你开讲无？所以众生真正有生老病死，但是生老病死是假，不过假了真真。中间有地狱无？中间有地狱啊？中间有六道轮回，所以中间有因果，因果就六道轮回。所以这个讲假嘛，假未解假啦吼。其实众生未来这是嘛有啊，但是咱佛陀甲咱讲开始幻生，就是因为这个相分生出来，这个九界幻生，这个有哪叫做相分？啊、哦，那无解就无解啦，爱注意这点啊。所以要讲讲假，有哪假也未啥成；要讲讲真，一个假啊。啊、哦，所以一定要注意。你若是在净土啦，在净土都无这个，哦，在净土都无迄个啥呢？都无迄个六道生死啦。啊，若是无净土呢，就绝对有六道生死。说六道生死，你甲讲真也是真，你讲假那假，因为这物件变出来，恰恰伫平内底咱是有，哦，啊，若是已经一个出世性质，咱讲啊，迄就是翻来翻现翻现，这在《维摩诘经》头前啊都拢讲过。哦，这进来这个讲安尼，哦，但是幻生幻现，但是众生因为业力薄，
所以不断的生老病死。啊，生老病死不是仅仅是人道哦，会记得咯。六道的地感吼，地感冇生老病，地感冇生死啊，听吼。水道冇生死，畜生道嘛是有生死，吼、哦。那么人间也是有生死，个人生也无同，所以生与死，死与生。轮回生定六道，这里生就讲善道，定就讲恶道安尼。啊、哦，那么这个气世界又是形形异变，就讲大地这个叫江山吼、哦，有无？有时阵土坛，土坛讲经过战乱就土坛，但长期无战乱，伊个万物重生，敢那像锦绣，所以有时阵天下太平，这个大地就变成锦绣大地。但是冬天啊，这战争一个万堆萧条，经济阁未经济尽，走路一世界拢战火，吼、哦，兵荒马乱，一个在万堆萧条，所以这个有时阵分，有时阵合安，就进来这个咯。连咪生，连咪成就，连咪预备，比如讲地球成就开矿就是啊嘛，吼、哦，安尼，但是不断的战役哦哈，啊了解无？那么修行诸位菩萨行者，不断勤修勤行，哈、哦，勤修勤行是为着啥物啊？咱即马来解了，因为七十种嘛，七遍遍六界色界无色界，哦，你过二十一来甲看一下哈，二十一来去看一下。勤修勤行，哈、哦，就是一定爱嘛，为着要彻底了解一心，遍观世间的十法。就是断一切法无常，为着要清除这个啦吼，啊，甲一切法苦、一切法空，啊，甲一切法无我、一切法无毒，吼、哦，一切法本来空就无毒，无毒讲无自动，吼、哦，再再来哦，一切法无明，第七一切法不著名，因为法是假，吼、哦，法假修假名假嘛吼。哦所以一切法无住所，啊，搁在一切法离分别，一切法无根系，因为根系就固定，但是一切法无固定。所以遍观世间的十法，后来个先再转来哈。所以呢，一定要不断的修，勤修勤行，自然会当观一切法无常，一切法空，一切法空等等安尼，好、哦。将来智慧明了，就是有所闻法，安尼对当开悟安。因为众生若无一个水顺，搁听较济，有那是无多人开悟。但是你今仔若是顺如来经教内底，啊、哦，这第三条，而且个修行处，照这十条来去修行，这个修行处来去修行，那么到将来智慧明了。就是你搁在听较深刻的法，那么你家己会开悟，唔免搁在由别人特别甲你教诲安尼。啊，啊那无的话咧，你本身会听无？听无你又搁特别问。啊问咧，有时阵甲你讲，你搁听无？也不得卡。听吼、哦，因为安怎样？譬如讲白话法界话，再去讲经，法师也无同水准。但是听法的人，伊搁倒转来去问。也是无同水准，安怎吼？所以因为有个人地位较开发，有个人地位较无法当开，这个故事讲比较深，所以听起来就无同。但是起码这个重点就讲，你会当经过这十行，哦，那么有所闻法了，你本身会开悟，唔免搁再由别人特别甲你教诲安尼。好、哦，你就算好啊。